带着电西河的消息走上里头，参拜千岁啊！电西河将军事情怎样？将过孙膑啊，这区棺木夹转来了哈！孙膑的棺木夹过手，着扣这个岳父啊，真可闹得甲真赢，超过刑责。这一回啊，当准备学教会，将过棺木挂撬开，学教会甲破落去。可以万世不能调声啊！王振岁才有你准备再了。学教会准备好势，将过孙膑的棺木挂甲撬开。棺木挂一个撬开，第二火炮爆发，引出火灾，较快的拍火啊！兵多孙膑啊，将过阿爹，大哥二哥啊，直路顺西话。四区棺木水仙坑开土埋藏明白，送送这期的人马得要回转益州城，哟呵呵！也来，送送的人马改换武装了，现在真营着火灾了，一定就是歪区棺木，第二火炮爆发。顺机打入真营，扣定位了。王振了，来呀！延明到位啊，较快了啊，一部分拍火啊，一部分现现啊。王振，孙人，啊你该死呀！银莲子向前走啊！孙膑你无死，孙膑他会死，孙膑啊！哎呀！银莲子看我孙膑一队的金阳怪，甲你拍死了！害了，孙膑甲无死，我银莲子拦头路口，看破走八车，哎！赵国王哥念秀英把十我去路，腰刀看宝剑，哎！死在一剑的剑下王，为三这个报仇啊！兄弟银莲子全命死在这阵台，孙膑无死，看破走啊！客兵三只，孙仪现在这阵送送的人马，真正扣定尾，太死3000外的哈！安尼好。你的祖父啊，当过你的阿爹，你的儿侄，你的小妹死了，含巢归土，将这件人全祭献罢了，总将官，也无需要对赶了，怕得胜过收军了。
洞中几千年啊，一决二所在眼前，定的道，先天罗祖害着圣人啊！多得人人主事的苦惨，哎呀，万夫啊！孙膑咯，无帮你干休了，兵多随大宝贝下山了，多得金莲子何在来了？参拜师尊，入来甲款归家宝贝。准备下山收孙膑，兵都无下山门有你。金光计长300里，天魂驾武，星魂下降，去哟个！今仔日又搁无死，众将生死不孝，看破世情啊！无老兵回转，本方是袂用的咯。甲这来拄着了，千万千岁，千万唔通老兵了。现在啊，天魂驾武啊，已经我的老师飞魂走马。阮师有本身到了，哈！先天罗祖到，这条啊，伊咧上台人来，罗祖甲到有请。罗祖玉家来到。万出迎接，罪孽多多，千岁不容当礼。六国皆灭，皆归顺，千岁你一人啊！孙膑加技控，逆天之大罪，本都下山啊！一定要收提着孙膑的性命啊！罗祖，孙膑的厉害呀，你都要注意，免快来。众多地听着，随兵多。向前指名孙膑会见。众将官，地台罗祖的消息。哇没哇！客兵输备哦，输的怪文通就看法嘞。先前罗祖还着到位，来。众多地跳跳，个个唔免出阵，训练当过赵国王哥梁秀英啊！你负责帮助兵都出阵了，车牛甲砍来，皮皮啊甲挂来，兴王旗甲扯来，水大着点样鬼会见先天罗祖。加派。骑车牛啊！孙膑你到，接到孙膑啊，兵多下凡，你知影？先天罗祖，请好，先天罗祖到位啊，是唔是得要来谅解我孙膑回山？哎呀，孙膑你啊，孙膑，六国皆灭，皆归顺金丝王家主，你甲这好大胆啊！你敢来击控着金丝王千岁逆天之大罪？兵都到位，命令你即刻交回转天大山了。要若无我甲你拍死，害着你啊！老祖，
真无助啊！你也唔知影孙膑的程度，米先生、邱有生先生不及后生强啊！你今仔日敢对付着我孙膑，出口相气，有一个先天老祖的资格，那我孙膑绝对袂当回山。六国改变，就改变是改变，气数未尽。我孙膑当年技控无极天，你来镇江无极天，爱苦恼啊！看是对心人怪。孙膑，你实在真苦啊！好大胆，孙膑无尊重我这先前老祖，叫你不得，我洗去先前法宝，叫做无极刀啊！这无极刀一声对身边甲你讲落，互你飞回水，这无极刀来，看看咧，孙仪、孙莲、赵国王哥、梁少英、大将精练。三个人敢来阻挡，你三个人听不得情啊！一条孙莲，你就是孙莲，一条哎呀！还着该死！一个小小李娘子辈，我是先天未开天地老祖，你命我该死！什么人？赵国王哥梁少英，哈，你就是梁少英，一的哇！哎呀，一个真命天子，一个正经的皇后啊！孙膑，你这阵甲我交战，用真命天子甲正经的皇后啊！我今仔日若相杀着这两个，我罪犯天庭，爱孙膑气死我了！罢了，孙膑，你甲只可人来的，众多地听着，无需要甲孙膑交战了，赶紧收军了。车兵三尺，孙仪啊，现在还着收军，收军就好。这要用过龙毒的手段了，你我足得赶紧封闭着先天老祖。三尺，先天老祖的厉害这要怎样？无要紧，我在过燕国益州啊，你的三尺三在五的已经过了了。我若无三在五的，不怕着伊什么先天老祖也受伤了，安尼是封闭了。哎呀，老祖回来，对，千岁，迄件如何咧？千岁，孙膑失败在我的手头了，安尼先对，要我对付孙膑啊！一声都要拜阵图了，命人家起做五皇台，兵多摆过，激起混元金阵了。阵图摆起来，收敌孙膑了，全军回伏本啊！苗在中将官，命人起做五皇台，要好。报，五皇台做好啊！贴兵多做。五皇大佐啊，做好兵多拜阵啊！期待老祖拜阵收孙膑，快当成功无？好等好音啊！大土地暴攻大刀，摧虎念咒，先来作法。摆起先天混元的金阵啊！这阵图摆起来是叫天兵天将，这不是小话。分作东方皆木，西方加青金啊，南方拼定火，北方任贵水，中央无机
现大山顺便了。哎呀，害着你个只龙族来拜定夺啊！现在命人下阵势到位，我来了。三哥，无水着，好过来，我来去甲破阵，无必要着，也无三哥你入阵嘛免。也唔免无要叫什么人破阵，简单的代志。好，怪文堂，朱伯交代，我写一封批信，你随带这封批信，甲带到这个韩国，拜请6名的击败啊！这6名的击败若到位啊，自然啊，带破着伊一气浑圆金阵，安尼生啊着。击败这要请什么人？批信内中写得真清楚，大起罗多谢过师伯啊！三哥，无随拜地着，6名击败就会当成功，一定成功。拜阵得拜下人的诗入来，安尼我知啊。众将官。击退着6名的击败到位啊！含我的孙儿孙人，到了多7个了，为咗5两2虎啊！用5两2虎大破着你一气浑圆阵了，唔免我顺便出卡动手啊！我顺便去了个地，劈桥就出现，平康就康康。兄弟拢无看成，你啊就讲前天老早还着咧拜咧阵咧拜惊人诶，拜吓人，家你安尼赶紧甲我讲，我赶紧来去甲破阵，功劳党诶，功劳拢我诶，你就就要击败兄弟拢无受照顾，好，我无随来去破阵，袂用哩。我若入庙海着看着未寒着，我若变做我的三哥孙阵的模样，来甲破阵，屈到外国去带，功劳我得嘞，看起三哥的模样，连食变好真啦，假食假好成啦，再食无水，唔知就是顺便大破阵夺啊！在下5两啊，在下展开。哎呀，师哥、师弟，你看，咱拜师是顺便，咱师傅讲无爱入阵，一切对后尾问出去，对，师傅是咱的啊，咱望最后甲进来，来去破阵帮助师傅一臂之力，有你。嘿，孙膑入阵，接着害着你该死，要天兵天将，就地拍死你孙膑的性命！哇！走！哎呦！哎呀！二位啊，各位5两甲展开，3位较快哩。我兄弟望你的背后一阵天兵天将到位，赶紧行王旗请出来。行王旗若请出来，天兵天将唔敢近身了。5两展开，要多生行王旗哈？你是我的师傅，安怎无行王旗？我唔是，要你是啥？我无随便的哈！我无随便，阮师傅着输这位。我兄弟和你久看比罗罗，该死在定夺了。哎，天兵天将高，哎呦！哈，别话，5
龙甲展开，叫天兵天将拍死。我毛遂看看变出原形，来甲海潮跪咧甲叫唔敢，啊我死啊我活！啊！哎！老祖我拜唔敢啦！哎呀，老祖诶，写罪啦！我毛遂啦，唔是孙膑了，老祖诶！毛遂，安那？呀，你他会入阵？有啦！啊，孙膑咧，孙膑都我变的有，哈？哦，你变孙膑来搞麻烦对啦！啊，你孙膑唔敢入阵无？要我唔得专工来，啊，专工要留你掠，你即摆掠咧假金哩，唔通假拍死照勇敢，吼！啊，假使孙膑若来咧，互你掠着，你怎咧活活？假讲。我一只蛇咧磕头死互你看，讲孙膑都掠着，安尼就好。敢有影？对，哎，孙膑都唔入来，我专工入来甲你看看咧，你咧安尼好，来，哦，毛遂甲金起来，掠着孙膑，才互伊磕头死。有理有理，你甲金咧，我欢喜。金在手身卡，哦。好大胆孙膑啊！你甲只可唔敢入阵了，你甲唔敢入阵。我今夜三家主挑时啊，在宝光大道作法，吊过五雷大将军啊，杨任天将定天军啊，遂带着压仙牌屈仙剑，到过益州城，对你孙膑活活甲你击死了我。哎，孙膑了！热地喂，毛遂啊！你害死我两个徒弟了。今夜三家主挑时啊，我性命无了。五雷大将军怎么到位？害着喂，天天啰嗦，你甲只残忍嘛？可期待着韩国人命的击败未到了，那人命的击败到，我就平安啦。若无到位，我孙膑难脱着三家主挑时了，可怜啦！参拜师伯，哦，拜见师伯，啊，我就是怪文通，什么？师弟，你回来嘛？对，到过赵国请击败你哦。现在人命击败拢到位啊！哈，总交告，师伯，你和我行事，较快哩，以礼相待，开中门，点灯夹菜，迎接等你。师伯，你身体是一个齐国的南君王哦，一个王爷哦，啊，又过六国委任你做代表的主席哦，啊，一个击败咗落地，一个击败这一个小班长啊，尔哩，啊，今仔日安尼迎接透意思，无用哩，免迎接师弟，你唔知，来就是客，不论大公事，当然爱迎接，哇，袂哇。我提批去赵国，听到你的批到位，我嘛去用开中门迎接，安尼拄好无输赢，拄好无输赢迎接啦。啊，南君王受不起了，人命的击败不容这般当礼了。在下就是老帮啊，我就是萧何啊。翻过了，夏侯婴、周曲，安尼计共多6个了。因为到今夜间来办酒来啉，啉到明赛早，天光卯才来破阵啊！进来，看酒耍。天天啰嗦海潮。大家支持了，宝光大道作法，吊过着天兵天将，五雷大将军杨任天将用压仙牌啊，定天军用酷射剑，各一手枪，拍死着孙膑，哗呀！
哎呀！什么？一时间天兵天将，飞沙走石，狂风暴雨，大概一周城，这个收敌着孙膑的性命。哎，一寡天兵天将，迄个神功啊，不再对天顶去，无收敌孙膑，哎，这事有奇怪了啊！好险啊！好险！好你家在6名击败当过我的孙儿孙爷，和兵都斗得多8人一支刀，饮酒饮甲大醉，我美在倒骹了，哈！一众人安尼醉蒙蒙，醉甲唔知人啊，有的困咧桌顶，一切全咧甲埋伏起来，你甲天兵天将袂当近身拍死我孙膑。发现到这三家主流时，这个大下了。来，击败啊！6名击败，当过孙儿啊，孙连精神起来了。进来，天光冒了，赶紧大破海钓的阵图了。第水啊！第水啊！哇！哇！食无偌济，敢若徛袂掉地。南君王啊，我犯过安尼3个民望，民望啥？民望要迄红的加金光，侧面的黄金凤，也1颗金金，也有加宝头，这要干袂输赢？我还没正台，迄唔知3岁。击败者，哦，这是你汉面的资料。酒饮大醉，卖管你了，赶紧大破阵，大家啊！破阵啊！就啉了茫茫来破阵啊！哇，破阵！哇！开天大混沌，海钓出现淡乾坤，春秋战国多兵器，真王真命啊！为之主，兵都海钓圣人哦。为着孙膑的逆天咯，兵都下山拜过，一气浑圆金阵咯。哎呀，岳父啊，孙膑，你知影阵图的厉害，唔敢入阵了，也兵都延庆奉伊干休啊！我来调过天兵天将，到过燕国一州城，我得要将过孙膑拍死。哎呀，天兵天将个个一气，并无回头。这事有奇啊！这事有奇啊！罢了。
哎呀，多得金莲子，这是把守定门之后啊！现在益州啊，有一件罪人要来破阵，岂有此理！罪人对，哪有罪人啊？哎呀，师尊，一件甲看起来6、7名了，个个啊，酒饮大醉，听说要破阵图啊，也若干呢派人收阵，将过去行的罪人甲收起来。众文图，罢手一气浑圆的金阵咯。要来破阵，我唔知叫什么人，益州城孙人，这是王振你该死！哎呀！来只乌甲大壳，什么人救国反过？来只什么人啊？老帮，老帮！金国国师金主灵了，哎呀，一件的罪人，个个力大无穷，来，赶紧引在阵图啊！这过天兵天将，将过这件的罪人拍死，引在阵内了。已经6名的击败啊，当过训练，拜入到这个阵图的现代。来，赶紧四方八达，金光一个发，天兵天将将一家人招拍死。小心天庭4大天君了！哎呀，入阵的人全部是日后真命天子公红将相啊！莫讲着老帮变法，讲着老帮后来是汉朝汉高祖的地位啊！互咱众天兵天将未想了，看破世情啊！个人过去金光啊！几回天走了，卖插去了，阵图难得把守，真命天子入阵了，看破起耶！天兵天将安怎唔敢相杀一件小妹，个个几回天左来，将这个代志赶紧报告师傅之前啊！启禀师尊之前啊，天兵天将，哎呀4大天君啊，唔敢相杀一家人，岂有此理！太兵多看你来。
害着该死啊！我唔知叫什么人入阵，孙人，这是孙人，兵多摆阵多，阵多是非常的厉害呀！你赶紧回去，叫你的三姐顺便来破阵，你千万唔通入阵了，入阵危险，害着哈！我的三姐有眼交代，好，特别破你的阵图，唔免甲天台山的教主顺便哈，甲啦我孙人到过韩国6名的击败，都甲你破阵，哎呀，气死我！孙人我未相依，莫讲着孙人变大，讲着孙人者，日朝有3年的皇帝运啊！真命的天子孙人我未相依，我若伤杀着孙人，我害着爱犯罪啊！看破了，对这门路来去收拾着一件的人了，对这门路来。啊！好大胆敢入阵，来者什么人啊？迄不知情，韩国的击败者，老帮害着你该死！啊啦，有你就是老帮，吃了哇！哇，老帮就是日朝汉国祖老帮480几年的地业，哇！乌甲大裤，你什么人？顶白犯过啦！犯过就是日后啊，来保过老帮建立着汉朝啊！一代功臣，恭贺将相，全部的恭贺将相，真命天子入阵，孙膑哩啊！孙膑啊！你本身唔敢入阵来斗法，我利用着真命天子甲恭贺的将相得到我输赢，我袂使你出手哩。我袂使你想着爱孙膑明明气死我，甲遮来无帮你干休了，看破阵图破了，摆转来真赢准备了，用过先天扫地雷啊！这扫地雷一个发落甲地，燕国一州城全国全的白地啊！这先天扫地雷比原子弹更较厉害了，来！众多地看破了，走了败阵，哎呀，气死我！先天的老祖走了我。来，6名的击败众兄弟，听着，害着师徒气甲七窍的出现啊，已经败走了。向前对杀，决定来了哇！啊，可怜嘞！
心凉，福鸟在深潭。幸我命运太未通啦，等待春雷一声响，鲤鱼变身了，化成龙。印度金眼魔水赤脚大仙啦！啊！我的三哥孙膑实在足夭寿的啦，印度这厉害，甲咱讲得败下来。哈哈哈！因为若讲啊好啊，甲印度在败下人的，因为全咧布死，变作孙膑的模样来破阵。哇！一个字啊，尔才知影厉害。安尼呼呼叫，狂风暴雨，如雷霹雳，天兵天将，用有得要甲伊累死，还过来害死着孙膑两个徒弟吴良甲典凯才会夭寿。啊！也安尼，今仔日因为看破全咧变作原形啊，变作魔水，搁再变倒转来去海潮面头前，甲跪咧甲要求。讲你著拜托甲金的，因为一直甲画东甲画西，画一尾鲤鱼，加一尾古代，啊，海潮真是咁的金的了。吼！一逐日都安尼天兵天将，呼呼叫，沙沙叫，我要惊死！三哥啊，孙膑啊，你若无来甲我解救啊，我魔水的性命实在会拍票的咯。哎呦！过去安尼呼呼叫，今仔日他会无去啊！天兵天将变过去，我离开到这个定仙坑，爬起来甲你鉴定看卖哩！哎咻！哎呦！天光白日，天兵天将煞无去安尼，过去乌天暗地，甲看起来唔说我三哥孙膑来破阵，我不死呀！会使你爬起来注意我。喂，兄弟啊，较快嘞！加一个，看未哇？你什么人？你没有犯过？加一个哦！家己啦，家己照顾家己。哎呦！水一道到水，三道白，大古代，咱个讲家己，伊讲家己才好。哎呦，白话！小等咧啊！恁妹有够水，甲恁要捉三破外路，顺意顺言，小虎对啊！要等迄个后壁一送，公主啊，甲拍死，万请，哎呀，犯过兄弟，好了，这是家己的人哦，我掠着你怎？安怎家己的人？这就是我的三叔孙膑结拜兄弟，叫做金眼魔水赤脚大仙，好，你就是魔水大仙。也毋是烂鸟腿，死得着，哈咯！你们规区拢听了了，剩脚底无着尔，真歹势，拍你拢无着，夭寿！规区甲你们讲透透，讲拍拢无着，毋是拍你真毋着，总讲一句毋捌你的关系，但无要紧，安尼总算算的，就是我一出啊歹运，一定多咧。哎呀，叔父啊，印度啊，韩国人命的击败，当我斗阵啊，印度破，安那有击败来破阵着啊！我一个青石山的教主去用金甲湾高市带，也一个击败将才管12名兵，一个小班长尔，也安尼生来破阵啊！安尼我知啊，袂大力啊，袂用伊啊，看破。大家啊，咱定图破，款的，回转益州城，来会见着我的三哥孙膑啊！
云梦合基几十秋啊，天大修行万事休啊，虽是天命归真国，忠孝为者，恐害丢。兵的多，孙的兵啊！哎呀，先天的老祖海钓你实在有够百法，真多厉害啊！天兵天将，我孙膑若无利用着五良二好，甲你破阵呢，我孙膑入阵难得脱好口。啊！定所破，当然你要检讨。我孙膑在这阵中，在演尽孝，忠孝相传啊！啊！你今仔日无加考虑，搁再用龙毒的手段，先天扫地雷啊！扫地雷卖发便罢。扫地雷若发落到地，燕国全国军民百姓城厝，一切变成焦土啊！不应该死的人，一定也爱全命。先天老祖用这款的步数，实在手头上热，超过残忍，罢了啊！期待着人命的鸡排未回来。若是回来者，兵都再set发了，来了。三哥，哎呀，拜地莫随回来，对，面前伊来坐，好，坐就来坐。哎呀，拜地三哥啊！你下当回来是击败解救，咱莫讲足一样的啊！看破，海钓的程度实在厉害。啊，三哥你嘛唔通个要求，啊你若甲我讲探壁就好，我要入阵你就甲我当。我问你讲个真得拜下人，你甲因讲是。啊，拜地啊，一个先天的老祖唔是简单咯。嘿，三哥啊，我上爱看破，先天老祖实在有厉害。好，迄几件宝贝摕出来拢金丝丝，会惊人。拜地，安尼也唔是厉害了。海钓的龙毒，得要用先天扫地雷了。安那扫地雷，甲扫地雷偌厉害？讲到厉害会惊人了，发落甲地全国灭亡。安那，也唔说比原子弹较厉害。胜过几倍，哎，假无诶！看破，三哥，三载五月我甲你担任袂起，哈，但你都爱家己担当，我袂用你咯，哈，对付着先天老祖，我连挡伊一支骹毛都无办法，我这要包裹行李款款的要转来青石山分基山啊呐，吼，呀你家己三载五月你都爱家己负责，咱大家兄弟大家讲白话，讲坦白的，应该有法律就有法律。无法律就无法律，吼！呀，你都爱真注意，你若要忌控，你就忌控；呀，若无看破，你都爱转来天台山。拜地，你做你放心。那我孙膑啊，在过燕国三载五月已经经过了，任何海钓先天才能啊，唔达到我后天的本领。卖啦，宁可卖啦！呀，你若安尼，我是要转来去，我兄弟要较无情哦，这要较实的哦。啊，拜地，你若决意得要回山啊，也兵多也唔敢甲你逗留了。安尼哦，多地怪文通，安那包裹行李款的，互咱回去款较照着。师傅啊，安尼敢袂歹势？歹势啥？讲呀，无空的，哈，无咱敢会骗你哦？无钱嘛袂骗。啊，都无法度，你干那要带啥通啊？带遮就加一样的嘛。款，三哥，我甲实的，中上啊不良，免，我实的，要等下车就山，到底啊，款，物件款。啊，
已经拜地魔水回山了，兵多入来胜过六家天师啊！你宝贝未正用，先天所地雷未正发，兵多六家天师先来胜得你。发单甲你的孙发来用什么手段甲你地动了进来？香案摆开，唰！先天老祖，若是无辜了，我六家天师一个算话甲你，你先天所地雷怎么发来？有厉害无唔对？我用过三道灵符啊，这个三道灵符为做天地人分三才啊，就来对过所地雷甲你打了。我你还着作法，安怎法所地雷都未发，就一般三道灵符啊，打到迄个所在，甲你安住了，互你会当感觉讲，这个宝贝袂用你了。来到这个所在，就是所地雷啊，三道灵符啊。分作上中下，甲你安尼已经三道灵符甲你安明白，看你还着什么才能了？国师金珠灵啊，电西河王振了。兵多金莲子，哎呀，众兄弟呀，咱才有这个发现天所地雷了，入来会见着师尊了，看要安怎样发？孙膑的厉害呀，恐惊众计策都唔好啊！有你，大有啊，所地雷要安怎发？众多地，我步攻打到了。所地雷一声发起，燕国全国灭亡，准备卡响，一化天听啊，地化地灵啊，将过所地雷甲你发，拍起燕国全国灭亡，发所地雷发进，那么进，哎呀！地雷未发，屈在妙算。啊哈！所地雷顺便甲用过三张的灵符，三张的灵符甲安尼爱炸呼你甲这行径罢了。来，灵符甲拆起来，准备用过第二处的所地雷了。第二处再发所地雷了。啊，孙膑了，海潮龙毒，要我用第二处的所地雷，第二处所地雷到位，代志好，我将过人命的击败将，赶紧送伊转去韩国了，送转去韩国了后啊，我归心甲你海潮一场的大斗法了。